买房是很多人的梦想，然而要买到景观大露台更是难上加难。新北有一名黄先生，他多花了好几百万，是买了一间有露台的房子，为的就是方便摆东西。他买了日本进口的储物柜，组装在了露台上，没有想到却被人检举说这个储物柜是违章建筑。过年前夕，不少人都会大扫除，然而这名屋主也不例外。走进储物柜，把东西整理好，只是越整理越心酸。原因是，那你这么大露台，你不放东西，难道我养狗吗？我养鸡吗？当养鸡场吗？不对吧？我露台我就是要拿来放东西用的，我又不是全部搭起来，我又不是搭什么铁皮屋。花了10万多块自行安装日本进口的储物柜，没想到装在自家阳台却被人检举。去年4月，拆除大队还派人到现场勘查。结果最终认定是违章建筑。跟我讲说有门有天花板，然后有墙，就算是违建。那我就问啊，那洗衣机算不算违建？且当初屋主买一大一小，其中这一个储物柜就是因为有中间隔板，被认定没有违法。我觉得非常不可思议啊！怎么会有人储物柜跟组合屋是分不清楚的呢？结果从这储物柜来看，不止没有梁柱，还能移动，没想到却被认定是违章建筑物。屋主不服这个结果，向新北诉委会提出诉愿，无奈却被驳回。然而，内政部有函示说，如果它是货柜当居住使用的话，它也可以适用于违章建筑法。相关单位紧咬这储物柜有办公居住行为，因此适用认定是建筑。屋主傻眼，反问这一句：其实我根本长那个样子，那么小间，谁要住进去？也没有床啊，不要说床啦，连办公桌都没有。依据内政部函示，活动房屋纵使可随意移动，但构造与使用与一般固定式房屋无异，故合属建筑法明文之建筑物范畴。多花好几百万才买下这间坐拥大露台景观房型，没想到如今遭人恶意检举，屋主无奈要用法规法条，透过诉讼捍卫自己的权益。不论是量贩店卖的一体成型的组合屋，又或者是客制化的空间收纳屋，有不少的家户都喜欢在顶楼或是阳台的露台摆上这种储藏室。尽管按照建筑法，建筑物必须是要定在土地上或是地面下，而且要有梁柱或是墙壁，但是明明没有梁柱，却还是被认定适用建筑法。业者就坦言，施作前都会告知有被检举的风险，方便归方便，却还是可能违规。为了有效利用阳台的空间，很多家庭会在顶楼设置像这类的移动式组合屋，无论是收纳还是增加空间，但小心户外的这种储藏室，恐怕会冒着被检举的风险。无论是庭院小屋，或是钢构模组屋，又或者是一体成型的空间，市面上组合屋款式百百种，经常出现在空地跟民宅，但依照建筑法规定，建筑物固定在土地上或地面下，且有顶盖、梁柱或墙壁，明明这类结构就不是完整建筑，却被会认定是违建。这个的话，我们就直接架高落在地面上，但是我们并没有跟地面产生连接。看似方便的收纳小屋，无论是客制化定制，还是特例屋跟好事多量贩店购买的现成款，若放在屋内没问题，要是摆在户外没经申请，通通是违建。当然自己家想装哪没人管，但风险跟后果全得自负。我们其实都会去跟客户审慎的评估，好，然后跟他有沟通讨论完之后，我们才会去帮他做新建的动作。他存在的什么样一个状况，我们都会如实告知他。沟通过程当中有办法做，我们才会去帮他做。但若是架设在农地上，又称为资材室，主要存放农具、肥料等，在条件符合下就不算违规。至于快闪店、展览或是节庆市集，依照地点用途提出申请，也能依法设置。合法的话，对不对？一般来说，我们目前资材室，还有就是我们杂项执照，就是短暂的许可的执照是可以合法的。想省钱花钱买储藏室组合屋，方便归方便，却有触法风险，被检举荷包恐怕失血。想要买一间预算内条件又满意的房子，感觉难度是越来越高。那讲到条件，不晓得大家有没有注意过露台户？好，这跟阳台不太一样，我们来看一下后面的图片。露台户上面呢没有遮蔽啊，空间比较大。
好，那有一位网友他就说啊，他发问说，常听说露台户好像是地雷，但是其他条件适合的话，好像是比较加分的哦。如果你有养狗，很适合买在露台户。那在台湾，如果你挑对坐向，其实可以降低台风的影响。那如果家里面有一个超大露台，很多人都觉得是一大享受了。我们来看一下网友的回应啊，说露台最棒。好，一个人啊吹风赏月，感觉蛮舒服的哦。一个人享受一下独处时光，或是你可以大家一群人啊，在这个露台相聚吃吃喝喝烤肉，感觉也不错。好，如果你是比较高楼层的露台，你也可以种花，有隐私，也不会受到其他人的干扰。好，但是啊，讲到露台，也有人觉得台湾的气候根本不需要露台。夏天的时候非常热啊，冬天又冷，而且雨又非常多，多了一个露台啊，你真的走出去享受的机会是少之又少。好，再来也有人觉得你多了一个满满的大平台，你要清理要维护也是非常麻烦，重点光是落尘啊，清起来就非常的繁琐了。好，露台整体来说有什么样的优点跟缺点呢？来看到，优点当然就是你有多一个额外的空间，你可以摆你自己想摆的东西，有一个生活乐趣，可以种一些花花草草，甚至啊你要躺上去晒一个日光浴都可以。那缺点就是我们刚才有说到，上方没有遮蔽啊，可能会有掉落物、垃圾啊，会有一大堆都飞进来。再来就是维护清洁了，光是落尘啊、灰尘，你一天啊几天不清，可能就有一层灰蒙在上面。好，其实露台要不要这件事情，感觉有点像是个人的生活感的选择。喜欢的很喜欢，用不到的就觉得多出来很麻烦。而且其实露台户你想买是可遇不可求，一个社区通常只有几间有露台，你想要买还不一定有人会拿出来卖。大一间浴室有马桶、有洗手台，地板也有铺瓷砖，但怎么没有墙壁？整间只用橘色帆布围起来。民众在租屋网看到这物件，9楼电梯大楼顶楼加盖的10坪套房，除了房间有床、有衣柜，外面还有大阳台，租金15000元。但浴室有如遮雨棚，让他超傻眼。很像住在街头啊，很像游民，可是你还付了15000，可是就住在一个单纯被围起来的地方，就很像住在桥下那样，它只是多一个布而已。所以我觉得很不值得。我们省有2个嘛，一个是时间，一个是钱嘛。省不到钱，我们省时间，所以他光卖的是卖这个便利性、方便，所以说15000合理的。从地图来看，这租屋就位在北市大安区同安街上，距离捷运信义安和站走路只要2分钟左右，位置方便。空拍角度也能看出周遭巷弄、大楼、华夏通通有，也出现不少铁皮屋顶。而房仲指出，附近行情10坪套房至少2万起跳，租15000相对便宜，但会使用帆布把浴室围起来，恐怕就是要规避违建相关法规。你只要加盖增建，它就是新违建，新违建就是即报即裁嘛。那因此你用帆布的话，就是你检举也没有用，因为稽核人员一旦到现场，你也是随时就可以把它拆掉，就是要罚也罚不到，它算是游走一个灰色地带。致电房东询问，他指出3、4年前违建被拆除后，就一直使用帆布，租屋资讯一出，也在1天内就出租了。可见半露天浴室，有人觉得有人能接受，到底是金窝银窝还是狗窝，就看租客自己需求。